拿起相机拍下美丽的樱花，想要赏樱的民众最近可以来暖暖溪畔欣赏整排盛开的富士樱。之前在暖暖服务的市政府观消处副处长林文荣说，当时特别请教专家选择在溪畔种植三月才开花的富士樱，这样就可以避开基隆的雨季，让民众在三月来到基隆也可以看到美丽的樱花。我们将那个从清水公园串接到水源地这边的风景，让民众有一个非常好的河岸景观。因此我将这里原来一个荒废的国产署的土地申请拨用，并申请经费来建设公园。那我当初在选择那个种植的樱花的品种的时候，考量基隆多雨，尤其在基隆地区，在国历二月我们普遍种植的是山樱花，那在开花的季节里面呢，刚好遇到多雨啊，这些很可惜的山樱花都被雨水打落。因此我在请教了很多的园艺专家之后，我决定了用种植在三月开花的日本富士樱。因此在这个河岸边我们种植了这些将近20多棵的富士樱，然后经过5年这样子的种植之后，现在的每年都可以开得很漂亮。这个很漂亮，怎么说呢？有樱花，然后有河这样。第一次来吗？蛮多次。景色很美啊，看起来很舒服啊，然后太阳刚好晒到我们，这样来这边走哈，心情都愉快。然后也建议说，如果再继续往上走，可以走到哪边？暖暖公园那边也很大，有一个那个大操场，这样可以给也有小孩子玩的地方很多啊。那边来走路也是很健康的一个步道。吃完饭意外散步走过来的，对，没有，原本是没有规划来的。那感觉大概怎么样？就这边就还算蛮舒服的，对，可能天气也很好。哦，所以原本你们是要从哪边到哪边？我们原本是要去那个有一个运动公园，对，然后就刚好吃完饭看到这边有步道，就走下来看一看。那我们也欢迎所有的好朋友们在休闲的时候或假日的时候，携家带眷来我们暖暖来暖心公园散步，然后可以走到我们暖暖的水源地，然后好山好水，然后并享用我们这边当地的美食。暖暖溪步道的沿线生态丰富，一路上好山好水串联到上游的溪市水库，相当适合亲子家庭的散步观光廊带，欢迎各地民众到暖暖来一趟轻旅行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